大概半小时。对，是的，是的。所以我用十分钟做 update， 后面20分钟。好，我们上次是3月11、4月15，今天是7月22号，第三次跟政府报告。好，那这个是我们在讲，待会大概只会讲到第一个，再讲到计划分析的阶段，后面前面的都是之前报告过。然后这边也谢谢政委，我们在上次6月3号，政委过来帮我们这个做那个二次筹备会。好，我们这边在讲这个是计划背景，跟之前的都一模一样。这个都一样，所以说我们在我只讲不一样的地方。好，这边在讲的就是在讲未来结合娱乐、商业和公益这三件事情，让公益这件事情可以自给自足，一直轮转下去。好，那这个部分是 schedule 来讲，我们从线上系统上面来讲，已经请王可言的团队开发，然后呢，在赛事系统这边我们会8月份下个月会完成，9月份会完成我们在讲那个购物平台的，然后11月会完成志工时间银行。好，然后信岛这边的群众募资这边，我们现在目前规划的就是9月份会上时间，这个群众募资这那9月众筹的时候呢，我们在9月份也开始有试营运，所以说他的 early bird 就可以来参加试营运，所以说用这样子的方式来结合。那如果没有意外解封啊，疫情没有意外的话，我们在10月份会开始做巡回赛。理解。好。然后这个都是跟上次一模一样，也有天下顾问在主办，然后协会部分已经成立了，所以说我们上次在讲到说，从开始4月18号说明到7月7号拿到成立函啊，81天，还不到3个月，真的是非常快啊。我们的这个主办那个内政部啊，他们的那个效率真的是很高。好，那我们今年也成立了这个4个委员会，这个是内协会的事情啊。协会所有的理监事和干部，我们都会上这些课。这个是接下来的3个礼拜3，我们会上系统思考、问题分析解决、专案管理、情境领导和绩效管理，把委员会的一些工作就直接拉进去就上课，讨论完了以后就出来东西，而且有共识。好，然后后面我们只 update 一个志工团的部分，因为这个东西比较有一个蛮大的一个进展。也就是说，我们未来在发志工币的时候啊，我们就直接叫做天下公益币，叫全公益。上次可言老师来的时候说，有，对，上次哪一个老师？可言老师。OK， 可言老师是，对对，所以说叫天公币，就是很棒。对，所以说非常有梗。很有感觉，有感觉。所以说，未来区块链的成本5%，然后管理成本5%。那管理成本，如果说发币的单位它有回收的话，自然就会有一些折扣下去。这样子让它促成去回收。好，那未来的话，有发币端，好，还有用币端这块的场景，我想政委应该不陌生哈。这是我很清楚。对，很陌生。所以说这块就会变成呢。我们在讲发币的这些人，他可以回收以后再去使用。真正觉得好玩的是，我们在讲到这个志工持币的人，他未来 NPU 的产品服务，他可能会有一些部分，他可以支持你拿币去换。理解。同时呢，店家和企业，任何一个店家企业都可以说，我的产品的20%或30%去做公益，我就直接啊，比如说我的要1000块钱。我说80%的现金，20% 的什么拿时间币，就等同我就是在 sponsor 支持你那些在做志工的那些人。那我理解啊。对，好。然后培训的课程就是任何大学、社区大学或者个人讲师，他都可以开课，不是只有我们顾问公司开课，而是任何一个这些开课以后，他都可以讲说我开课多少现金多少币。这样子的话，它的那个效能是整个打开，而且不会有 bottleneck， 只有在某个机构。好，然后这边在讲的专业人士也可以做志工，所以说我可以说我是会计师、律师，我就星期五下午4个小时做志工。那做志工的那个时间，我就可以直接说我收多少币。好，然后未来不排除我们在讲的公益演唱会，演唱会可以一半收钱，一半收布，只有收币。这样子的话，让所有能够有时间币的人，全部都可以直接在这个样子的演唱会就直接参加。这样子一个场就是几万个人。好，那这是我们
做到这件事情的时候，我们天公币启用以后就是十一月，十一月份以后啊，所有公益竞赛，它本身也可以说我是两成可以拿时间币来换，这样子的话就会促成所有职工拿时间币，它能够去使用，这个使用场景是不断的。不过天公币还是不能兑换给非法币吧，对不对？目前这个就是争议点，也就是说，我们如果说，因为我们没有提供，但是私底下他可能说我给你一千币，那你给我五百块，那这样子的私底下的动作的话，就变成他本身可不可以做？因为那就变在博弈了，这个我们第一场就讨论了。对对对对，所以说，但是问题私底下你拿的，比如说你做志工的人啊，不是在做比赛，而是说做志工的人，我今天一天赚一千块钱的时间币，我可不可能旁边有人要时间币，就用五百块跟我买，我这是一千块就换给他，这个就变个别的行为。我们现在还想不出来说，用什么方式去杜绝他，因为他可以，那个时间币是他可以转换的，transfer。你要杜绝他，你就要禁止转换。但是时间币就好像我们在讲外面那个时间银行，它的那个点数，它也可以给他的家人。目前是这样子。不是，这我理解啊，我理解啊。所以说那个可不可以转换变现的那个部分，我们还没有，还没有设计出来那个要控制点要放在哪里最有效。不是，就是说这是因为我们这个桌游它事实上还是有机会的成分，是。所以就是如果就是你没有让旁边的或者一般人可以看到说你至少有做一些努力。让这个币没有它兑换回法币，那大概就会被当作是一般的赌场了，这个是没有办法的事情。那我们可以做，我们可以做，好。然后最后我们再讲到是群众募资的部分哈，群众募资，信岛这边有做一些调研，森哥这边哈，他讲到说所有跟过往再讲到桌游募资案哈，大部分大概都是最高是77万，然后还没有超过80万，所以说后来我们在讨论，就是说桌游类的部分，因为大家对桌游去打一次150、两次300这个哈，认知是相对偏低的。然后第二个，桌游种类多，赛事它会有疑虑，然后呢金额不高，所以我们就在想，那麻将的部分哈，大家对于问他是麻将，他能够接受的价钱是1200到1500。人口多，然后明确度高，但是问题是我们今天在讲到公益麻将这四个字的时候，大家的认知就会变成那个网络上面、市场上面很多人用这个名字已经用烂了，所以说我们就变成说，如果是一样用麻将，但是问题是跟的防失智相关，不跟任何公益，不打公益麻将，但是不讲公益，不主打公益麻将，我们讲不老麻将一起打麻将都 OK， 然后呢后面一样捐款。结一款100%捐出去，所以说这边一样用区块链把它全部。这我同意啊，就是说我一开始讲这个只是说你们的协会名称而已了。我那时候的讲法是说，如果协会名称就已经把麻将框定了，那等于是等于自己让自己结盟变困难的一件事。对，对，那如果你一个专案是用麻将当名称，这当然是无所谓。了解。所以说用这样子的方式就变成了诉求，刚刚在讲到说防失智。那防失智的部分就有一些防失智，那另外一个叫做亲情导向，就是我陪家人，陪家里长者，然后这些就会有一些行销的诉求，好，然后后面我们也规划出来，比如说每一个人票价是1000块，可是乐龄你的年纪越高，乘上一个价权，你的要这个等同你的折扣，就变成钱扣掉。票价扣掉折扣以后，就是你年纪越大就越便宜吧。第二个最便宜的就是亲子，就是你小孩带的家长，我们鼓励你亲子出来。所以说两个人的年纪相加乘以10就是折扣，两个人本来要收2000块，扣掉这些折扣以后，说不定只要700块。OK。我们现在是就是鼓励让这些亲子出来。那亲子本来说不定在家没有这么共同话题，但是可以现在一起出来玩了。好，这个就变成我们在这个差别定价上面，我们就支持在讲的那个群众募资，在讲的一个叫做乐龄，叫做防失智，另外一个就是亲子。所以如果122岁带102岁，你要还他钱就是。对，如果这样子，我马上找信导来拍摄，真的呀，他请给你提上。OK， 是的，我压红包，还给他红包，真的是这样。所以同样这样子，等会我们希望如果可以时间，我们就请政委这边帮忙录3+1的微影片。第一个是在讲失智，
第二个在讲足长者陪伴、嗯，第三个在讲出游、嗯、同乐，第四个就是自由发挥，你、嗯、想讲什么就讲什么、嗯。那这边的话呢，我这边也提很快提供哈，就是我们在讲失智的时候，就是每一个都是、嗯、前面只是第一，前面讲到说我家中有失智症、嗯、失智症的状况，那后面就是在介绍活动啦、啊，介绍内容啦、啊嗯，然后为什么这个活动内容跟失智是有关的，嗯、对不对、嗯？最后就欢迎大家长辈理解理解好、嗯。然后呢，这个失智的部分，我就准备一些资料，包含最近在讲的失智症，他讲出来台湾有29万。理解，我觉得待会儿看着这个荧幕念就是了。没问题。然后呢，这边在讲的，80岁以上的话，大概就有将近5个人里面有一个，好会失智。然后这个是在讲到全球失智症的报告里面，大部分的人会认为他自己会得失智，这个是一个误谬、就是误以为，但实际上比例没有那么高。好，然后这个在讲的台湾失智症协会在讲的，多做运动，多动脑，这个可以。那实际上这就是我们现在在做的事，让所有长者不要待在家里沙发上看电视，而是直接出来、哦、然后多社会运动，然后呢减轻这个是我们上次有讲过，我知道对的、哦、然后中老年认知能够加强这些，这个上次有讲过、第二个段落是长者陪伴，就是让年轻一代跟家中的长者、哦、相对疏离感、这个疏离感那会有这些，那我们希望都你带的家长一起出来，那这个是我们在看到7月17号才出来的，叫做孤独感。这个孤独感就会变成说，50岁以上的许多人，他基本上2017年准备到现在，他的孤独感严重度是暴增3.9倍。那这个是在讲到说，50岁以上的自己吃晚饭、自己过生日、自己倒垃圾、自己去动手术、渴望陪伴、渴觉得自己寂寞，这6个指标来去做的。好，那这个是讲孤独感的。第三个在讲的出游同乐的部分，就是讲到多久没有跟朋友们一起出来了，然后后面就揪朋友一起出来。那这个部分后面的一个设备在讲的，就是哈佛的格兰特研究，700个人研究了75年，就问大家为什么是哪些事情会影响到你最后的幸福感，结果最后是爱上，也就是你只要良好人际关系，就算有挫折，我朋友之间也可以相互支持。所以说这个就回到我们刚刚在讲的，找朋友一起出来玩。刚刚在讲的这三个，最后就是最后一段，就是请这位 freestyle， 你想讲什么，最后帮我们讲什么的话，讲什么。好，那后面的话就请县长这边，你要怎么样子开始录这个？是白墙你比较好 key 还是怎么样？没关系。我建议是说，可能给我们三个场景，一个可能就是直接立在这边，然后另外可能用这个当背景，然后后面外面有一个那个台湾地区的那个，就是那三个部分，这样就可以了。然后另外第四个看你喜欢哪里，没有来开玩笑，就我们这边。那我们就先在这边嘛。对。好，来，预备 ，Rolling， 5、4。你知道台湾有多少失智的朋友吗？按照内政部的人口统计资料跟台湾失智症的盛行率来推估，目前呢，我们大概有接近30万的失智人口，占全国1.24%，也就是每80位朋友就有一位失智。但是呢，有95%的民众按照全球失智症报告，觉得自己一生之中可能会罹患失智症。那所以呢，我们行动呢是要趁早。要趋吉，要避凶，是两个最重要的一个方式啊。趋吉就是增加大脑的保护因子，多运动，多动脑，多社会的互动，这样子的做法呢，就可以老得不要那么快。那当然，避凶是要远离危险的因子，好比像说大家都知道的三高，高血压、高胆固醇、高血糖，或者抽烟啊，或者是头部外伤、听力障碍等等，都是造成失智的一些主要的一些因子。那当然，按照美国乔治亚大学的一个研究，在《社会科学与医学》的期刊研究忧郁症的症状，对比社交的类型跟频率，其实常常跟朋友一起聚会，来玩一些，好比像打麻将啊等等，这个是很有效果的。那对于中老年人的短期记忆力，对于注意力以及逻辑推理的这个影响，我们有长庚的张教授有这样子一份 study。
他的做法就是去看桃园的50到85岁认知功能正常的中老年人，那有一些呢是维持本来的生活形态，有一些呢是进行麻将的训练、啊、不是只是打麻将，还有训练。那结果发现在短期记忆力、注意力以及逻辑推理的三个部分都达到统计的显著差异，就是说真的对于中老年人的认知的功能确实是有帮助的。所以邀请大家就是趁长辈在还健康的时候，大家一起来参与。要参与什么我不知道，因为你名字还没有确定啊。OK。没有关系，没有关系啊，你后面批上去就是了。哦，可以吗？对啊。哎，等会只要有一个段落有你就可以剪接。对，没有，就是其实你就是用字幕批上字卡就好了。对啊。所以我就想。好，来这边。对。接下来我是不是要换一个背景？对，您站着就好。站着就好，站着。站着很好。好，来 ，rolling， 5、4。你家中有65岁到74岁的长辈吗？按照高发会跟56、7、8、9年龄实验室在2020年7月的调查指出，这个年龄层的朋友们是孤独感最强烈的朋友。不但有超过50%的中高龄者自认为孤单，而且在最近短短3年之内就成长了几乎是4倍的这样子的孤独感。那这个呢，我们知道对于长辈的记忆、对于长辈的健康都会有一些不好的影响。所以呢，也诚挚的鼓励大家，在长辈健康但是比较孤单的时候，可以找一些能够一起做的事情，好比像说一起出外走走，或者是说一起来玩个这个桌游啊，包含麻将啊等等，这些我觉得都是大家能够互相陪伴，而且提高社会参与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方法。那在这个社会参与上面，我想大家只要越彼此互相支持，轻盈共创，一起来创造，这样子就最不会有孤单的感受。好，那就谢谢。OK， 好，轻盈共创，对，怎么样的人才是幸福的人？哈佛大学追踪了700个人，长达75年，从1938年开始，这就是所谓的葛兰特研究。整个团队发现，最主要的就是有没有良好的人际关系，不是他们追踪的朋友的原生家庭，也不是。人的童年回忆都非常的甜蜜，但是不管你的过去如何，任何人只要练习爱人与被爱，都可以培养更好的人际关系。在这个过程里面，研究告诉我们，到最后就是有良好人际关系的人就会觉得，哎，我不枉此生，我这个人生过得非常的幸福，非常的愉快。所以在大家行有余力的时候，也欢迎大家一起来纠团参与，增进大家彼此的人际关系。好，我们在防疫国家队的工作里面运用到社会创新的时候，我们有三个很重要的一个概念，就是要快速、要公平、要乐趣。当然快速，像打个1922马上就可以听到关于任何传染病防治的知识，或者是公平，好比像说每一个人都一定要能够拿得到口罩，这个都是大家耳熟能详的。但是为什么我们要确保说像总裁啊、可爱的这些梗图啊，让大家能够多了解科学知识，但是又是可以参与好玩的部分呢？就是因为在疫情的期间，大家这种不确定性的感觉、这种焦虑的感觉，其实是最容易蔓延的。我们的病毒在生物上面，或许在台湾几乎没有办法蔓延，但是呢，这样子的焦虑在线上是会蔓延的。只有当大家都觉得非常有趣，大家觉得澄清这个事实、澄清流言是大家愿意参与的事情，我们才真的能够达到防疫的最高的境界，就是每一个人都是国家队的一员。所以呢，不管是对于失智、老化或者其他我们一定要面临的各种各样子的情况，如果你感觉到忧虑、你感觉到焦虑的话，那不妨把乐趣当作克服这个焦虑的方法，就可以得其欢乐。谢谢。好，谢谢。